临近河尾菜市的六合路甲中正路口，因为边仔知名小食真多，时常出现违规停车的状况，造成道路塌掉咧。为了有效的解决违规停车的纠纷，河尾派出所邀请相关单位会勘，将由管府进行定位红线的作业，方便民众辨识。河尾派出所委请河北里长吴华晃邀集相关单位会勘，希望解决六合路以及中正路口大量车流，还有临停三星的违停纠纷。针对该路口目前道路两边无划线，造成民众检举，警方说必须甲防检举的人解说交通法规的情形，希望透过中心维持边线，方便民众辨识。民众哦，一零报案的哦次数频繁呐、啊，那我们和美镇的话，就是路虎都比较狭小，那变成说我们在执法上没有比较没有一个依据啊，哦，所以说我们会相关单位还有里长的哦建议哦，来希望说能够哦画个标志标签的部分，让民众有所依据。这中正路哦，甲六号路三六段哦，就是咱公益环附近这道路哦，因为哦店家非常的多，啊，咱民众哦来这采购买卖物件的时阵哦。往探到一丝方便，车辆随便来乱停，造成咱交通非常不便，尤其上下班、上下课时段，交通更加混乱。今仔日吼，日前咱派出所长来找我，拜托我讲想办法，来看我咯解决这个困扰。我当日就即时询问予咱公所，今仔日就由咱管府、甲公所以及派出所，等等相关单位共同来会勘。我要想看有啥物办法来改善无，较袂讲民众咧接受出警察咱完全巡逻警戒，也是民众检举时阵咧开罚单处地时哦，无一个依据，以咱道路相平吼，拢无会表现，是毋是我都做一个解决，希望未来这个区域吼交通越来越顺畅，民众也安全多一层保障。会勘了后，将由管护干部处理该路口维持路口红线、路边白线、停单线，还有灯弯虚线等等，方便驾驶人辨识路线，希望有效解决该路口混乱的交通现况。新庄新闻张大进，河尾采访报道。